快别吃了，你出大事了，你是一只公鸡，怎么开始下蛋了？什么蛋什么，我去，这没别人看到吧？不是，这牛怎么跑房顶上来了？这么高你是怎么上来的？我正在吃草呢，突然有一阵风把我吹上天了，我猜附近肯定有一个喜欢吹我的人。真是太不要脸了，好容易出月子了，孩子们都断奶了，他又吃上了。他老二，你说让我说你什么好？算了算了，给你吃吧，就当关爱智障儿童了。今天回来的路上让我碰到了这样一辆让我难以置信的车。哎呀，这是离婚了吧？那一半判给媳妇儿啊？我这一年多没回家，家里怎么还多一个美女啊？这背影，这身段，嘿嘿嘿。那个美女你好，美女，小声这厢有礼。谁呀、啊？歌手，你有事啊？吃饭了，吃饭，给我滚蛋！吵死了，让不让人睡啊？敢凶我，不让我叫，我偏要叫。我今天必须从这跳过去，这关乎猫的尊严，我不能给祖辈丢脸。来吧，一二三，走你！说好的一起回来做鹅的，这都几点了？眼看都中午了，还不回来？不回来也就算了，你给我打个电话也行啊，让我干巴巴的等了一上午了，真是一点都不让我省心啊！不就是一口气吹灭这三支蜡烛吗？你那洗脸盆我要定了。今天有幸见识到了我们村东头的牛狗大战，这可让我开了眼了。那牛打架的时候都这样吗？这不拉过去犁地都可惜了。老王，是我，狗剩子，我有事跟你说。你媳妇儿，她不给我买零食，你管不管？